就有几个过去。我们对台湾都没有信心，过去我们都认为我们是亚细亚的孤儿，我们都认为我们是海上的孤岛，我们需要各方面来保护我们。但是其实很早就有人讲过，台湾并没有那么无足轻重，因为我们在麦克阿瑟的眼中里面，我们是不成的航空母舰。当时麦克阿瑟他们当时要去打日本的时候，台湾是最好的前进基地，甚至日本当他要去侵略整个东南亚的时候，台湾也是最好的南进基地。台湾不管是我们在科技上，我们在人力上面，我们在我们的战略地位上面，其实都是不可或缺。可是你看到各大强权就要故意忽略我们台湾的重要，把台湾讲得非常不重要。你记得台湾安全，我们要摇尾乞怜来求别人来帮助我们。但这个态势看起来慢慢正在改变当中，因为连美国都不能不正视这样的一个状况。怎么正视这个状况呢？现在准白宫国安顾问瓦尔兹他就讲得非常明白，他说，如果中国真的拿下台湾的话，他会掌控整个全世界先进晶片的80%。如果我们的你就说不要看到这个先进晶片，光看这个地理位置，如果中国拿下台湾的话，光是这个战略位置，我可以控制全球 GDP 50%以上的运输量。也就是说，今天如果失去台湾的话，美国根本没有跟中国叫板的一个权利，根本没有能力跟中国来抗衡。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美国对于台湾来讲，已经不是以前讲说，我因为战略模糊，其实因为干嘛？我要跟中国交往，因为要跟中国交往的时候，我偶尔其实都是在牺牲台湾。可是当现在非常明火执仗的要跟中国来对抗的时候，台湾你就必须要正视台湾的价值，你必须要去了解。所以刚刚讲，今天失去台湾是美国不可承受之重。好，这一段里面有2位来宾加入讨论，第一位是资深媒体人王瑞德，瑞德你好，大家好。好，第二位是资深媒体人吕一峰，大家好。好，So你这就讲其实台湾非常重要。以前刚刚讲美国要掌握太平洋的时候，他曾经想做过一件事情，他想把台湾给买下来。法国到了太平洋的时候，他也想要一个地方，他也想要台湾，因为台湾的位置太重要了。更不用讲，你现在我们的所谓的晶圆在未来的战争里面更是至关重要。现在美国已经要必须面对这个状况了。刚刚讲的瓦尔兹已经说了，你如果拿下台湾，80%以上的先进晶片要被中国控制，50%以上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战略物资也要被中国所控制。更不用讲，他们最新胡佛研究所出了一本书叫《金三角》，金三角就讲，你未来要打赢战争，你必须要掌握晶片，而掌握晶片里面至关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台积电。而且事实上，川普当选之后，大家都很担心，因为为什么？因为川普说了非常多对台湾好像不利的话。可是宝球跟你讲，你不要听川普说什么，你要看他做什么，这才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好，我们现在讲一下，川普任命的这个准国安顾问叫华尔兹，他说了什么？他说呢，他非常了解这个整个中国未来的态势。他说，中国第一步要并吞西藏，下一步是香港，再下一步是台湾。他说你要了解中国3部曲，对，那你要了解西藏、香港、台湾。对，那你要了解哦，如果中国占领台湾的话，他们不只可以控制全世界最先进晶片的80%，但如果你看看台湾位置来说，它可以控制往日本、南韩还有东南亚航线，中国可以控制50%的全球 GDP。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就跟他讲。事实上，这不是川普个人的意思。他虽然说想跟中国达成所谓贸易协定，但是呢，美国有一个更重要的任务是什么呢？他要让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 这是他最重要的一件事。但最重要的，这要怎么做呢？你必须要打败中国，才有可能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而且刚刚讲到，在那个状况下面，台湾至关重要，对不对？如果你今天真的要护卫台湾，要让等于说我要用威吓的力量，让中国不能侵犯台湾的话，你有一个至关重要的事。美国的海军、美国的军队必须要扩张，要让中国不敢轻举妄动。而我们看到胡佛研究所，也就是美国右派他们的智库里面，在谈的最大的关键是什么？美国现在要做的一件最关键的事情是什么？让中国不敢也不能对台湾轻举妄动。没错，事实上他在担任这个所谓老虎小组的成员里面，他曾经问过美国国防部一件事：你知不知道我们目前为止，我们跟中国的军队落差多大？他说，目前中国的海军用规模大过我们，他说比美国约莫多100多艘，他们的航天军大过我们，而且他们真用3倍扩张，不是加倍扩张，是3倍扩张他们的核武器。所以他认为说，中国现在在全力扩张之中。那好，全力扩张之中，那你要怎么阻止他？他说的非常简单，我们要嚇阻他，嚇阻要给对方，他意思是说要给台湾致命性的武器。宝杰，那为什么他这样说呢？
他事实上这是有原因的哦。他说，你看，他说什么？他最近在讲什么？他说这个习近平公开讨论这个美国价值已经走下坡，东升西降，对不对？然后他就说中国是当今美国最大威胁，他自己讲了这么多。好，那他说什么？他说为什么会有乌克兰战争爆发？他说他当年呢，他早就已经去乌克兰哦，他当时用这个众议员身份到基辅基金会拜访，然后他就说。你要提供给基辅相关的攻击性的武器啊，也就是说，你给他攻击性武器的时候呢，俄罗斯就不敢打你。你就是因为你不敢去惹俄罗斯，你就说啊，我不要给他武器。结果呢，你后来等到俄罗斯打进去之后，你再给乌克兰武器已经来不及了。所以他的意思是，你要在对方还没有发动攻击之前，你就要提供给对方杀伤力非常大的武器，让对方根本不敢入侵你的一个情形。所以是我刚才讲的，你是研究国际政治、研究国际财经的，你现在感觉到说，美国共和民主两党最大的就是说，你今天中共你不但是不会犯台，你也是不敢犯台，所以。刚刚讲的加强军备力量就变成现在的显学了。对，没错。也就是说，你看他提供给台湾致命性，我觉得接下来非常有可能会实现。所以你看，为什么他这样说呢？宝杰，那这个华尔兹他不是一般人的，他事实上他在念过这个维吉尼亚军校之后，他有去当过兵，之后他是绿扁帽。对，那他在伦斯斐还有盖兹两任国防部长里面任作为国防政策主任。所以，然后他还担任前里的这个反恐顾问，所以他其实是非常了解。然后他在众议院的时候，他在这个老虎小组呢，他就一直质疑说：“你为什么给台湾的武器这么慢？”他要求加速给台湾武器。那他现在上任呢，所以他上任没多久，听说我们台湾就提出一个7166亿的军购要出来了嘛。而且台湾里面，我们这次有涵盖非常多致命性的武器嘛，这就是跟华尔兹的主张非常类似。威吓，他说你要先给对方能够威吓，让对方不敢动手的武器。这样他就不会打，你不要等到对方打之后，你再提供那些武器，那就已经完全来不及的一个状况了。而且刚刚讲的，你现在是这个两手策略，两手策略里面，你一个刚刚讲的，我有非常大的致命性武器。台湾刚刚讲到，包括我现在已经不是自卫了，我要根本就变成豪猪策略，豪猪策略让你不敢来犯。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就是台湾的晶片。这次我们看到了，拜登现在在任内最后就是禁止台积电卖给中国7奈米的晶片，你说？这已经是打到了那个中国的7寸，而且按照金三角里面的说法是，终有一天，以美国为主的生产系列，对，跟以中国为主的生产系列，要完全的参谋高、最谋牢。没错，宝杰，那事实上在这次 APEC 里面来说的话，这个习近平对于未来的川普喊话，他说什么？不要脱钩。然后他说你不要用什么小院高墙来对付我们，不要这个样子。为什么他这样说？因为他怕这样。但是问题是。这个宝杰，我跟你讲，川普用的招数会更狠，两招。第一个，把中国所有供应链拔光；再第二是什么？他对你不是小院高墙，他是一刀切，把你全部砍掉，全切掉，全部切掉。好，那我们就讲，至少现在为止来说的话，是这个现在拜登最后再出了一个狠招，他说这个7奈米以下的这个 AI 晶片啊，你不能够卖，台积电不能够出给这个中国大陆。宝剑那他一出来之后，你看中国大陆是哀声遍野，他们就说，你台积电怎么可以配合这个美方这样的这个政策？你根本就是台独嘛，用这样的方式，所以他们很多人在喊话，为什么？因为 AI 来说的话，它是可以主角未来中国最重要的科技发展，从无人机、自驾车到未来很多的发展，机器人所有产业全部都被封住，所以等于是拜登用这样的方式呢，封住你的 AI 产业的这个发展，动不了了吗？对，动不了。目前为止，中国没有能力能够生产7奈米以下的这个状况。那我就讲，事实上在这个竞争角里面，而且我们刚才谈就是。现在不是开始讲嘛？我从28奈米，我从14奈米，我从7奈米一直封锁吗？对，封锁到什么？我现在很多东西已经不能给你吗？我们在台湾没有感觉到，对，现在全世界都已经注意到了。现在在中国，包括腾讯，包括滴滴打车，包括阿里巴巴，对，他们过去很多需要依赖什么？依赖大量的电子运算的，依赖这个所谓的超级电脑的，对，现在这些的产业。也一个一个的出状况，一个一个在崩坏当中。对，没错。像中国的这个很多这个 AI 相关产业已经发现到有一些 bug 出现了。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中国就说没有问题啊，我们可以自己生产我们的设备啊。中国曾经有说什么？我们10年内，我们如果这个自己发展设备之后，我们就可以追上美国。但是宝杰，我跟你讲，这个金三角里面来说，他写了一本，这个博明写了一段，他的意思是什么？我现在才发现到说，美国对于防止中国崛起，它到底是用了多少心？他说的是什么呢？没有错，目前为止，中国在14奈米以下，你有很多大量的设备可以做，但是你那些设备呢，都是买国外厂商。未来川普上台之后，搞不好会一刀切，你都不能够买14奈米的设备了。
所以你这些设备有可能会中断。对，那中断之后，那中国就说没有问题啊，我们有很多公司啊，譬如说什么北方华创啦，然后德生科技啦、中微公司啦，还有什么这个北京中科电信啊，我们会自己做设备啊。像这个北方华创就说，我们可以做出28奈米的这个设备啦，没有问题啊。中国大陆也说没有问题啊，我们可以自己做啊，我日后再往前延伸就没有问题了。可是伯明说没有，不是这么简单。他说呢，我们可以封你什么？因为他说北方华创的这个公司里面来说，包括万科技术啦、这个霍斯特啦、爱德万啦、爱仪啦，还有很多，包括说像这个 Kenmate 啦，还有日本的公司啦，还有金池大很多住友等等。他说这些不好意思，都是美国或是日本或是韩国、欧洲的公司。我只要把你的供应链把你封住之后呢，不好意思，你也没办法做。所以等于是我现在还没有做到这一招哦。但是你不要逼到我，让你对你下这个重手哦。所以等于是他有一招的在后面，先7奈米，一层一层的来，没错。也就是我现在不让你做7奈米，我现在把你的极紫外光机、深紫外光机给挡住，对，把你的极紫外光机、深紫外光机挡住，但是你还是可以做28奈米，对，你还可以做48奈米。但你做，可是不管怎么样，你不管做28奈米、48奈米，是你所谓的光刻机，你的材料还是要从日本来，是还是要从美国来，你的运算还是要跟美国一样，对，美国可以一刀的，对，把你全部砍掉。砍到什么结果？砍到就是你虽然中芯现在可以做14奈米，可是终究有一天你会什么都做不出来。对，没错。所以也等于是说，它是一刀切。你看，我就讲7奈米，对不对？7奈米的 AI 不让你做，紧接下来的话，川普可能会升级到4奈米以下都不让你做。紧接下来的话，中国以上的这个所谓设备供应商的，我把你的供应链砍断之后，中国你真的什么都没有。所以你才知道，从这个金三角这本书，你才知道说，其实美国是有一些政策跟而且他们研究的非常清楚。对，他们目标是怎样？保持中国至少3到5个世代以上，美国对它的领先世代领先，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有没有？宝杰，那目前为止中国大概约莫是7奈米，他们可以做得出来。那目前为止以西方就是以台湾阵营来说的话，我们大家可以做到2奈米，所以约莫才有3个世代。所以美国的意思是说还要再继续拉大，所以我来跟大家讲为什么最近台积电会跌，很简单，因为川普上台，我跟你讲。最严格的半导体禁令绝对会出来，还有一定会出来，这是美国必须会做的一件事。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为什么全世界的晶片股都非常紧张，因为大家都知道说，川普上台最严重的打击恐怕就会来到了。因为美国国会曾经做了一个报告，这个报告就讲说，现在中国在航天事业、在大数据上面、在这个所谓的无人机上面，基本上都是领先美国的。可他讲说，这里面都有个共同的特色，他们的基础都是晶片。如果你把晶片封锁了，对，它这些东西都会土崩瓦解。对，没错。事实上，这个金三角里面书也讲得非常清楚，就是说，事实上这是非常重要的，这个芯片是非常重要的。那即使是中国真的，假设他真的拿下台湾的时候，他也无力运转，所以等于是说，你拿下台湾也没有用。那这样的话，那怎么办？那你就知道这个努力的看美国怎么去封你的这个状况。好，所以宝杰知道，实际上这几天大家讲这个重点，就是说，那台积电未来该怎么办呢？我跟你讲，台积电未来的方法就是跟美国结合在一起。宝杰，很多人都误解了一件事，都说哎呀，这个川普好像很讨厌台积电，很这样。不是，其实宝杰，我讲川普非常喜欢台积电，为什么？太爱了。我们回到原来的一开始，宝杰，你知道现在台积电的美国厂是在谁的任内去的吗？不是拜登吗？就是川普时代，是川普的。2020年的5月，台积电宣布要到亚利桑那州去设厂。那为什么要去？是因为2017年川普上台之后，他就要求美国国防部要调查一件事：美国的晶片是不是有很多没办法自己生产？所以后来在美国国防部的要求，2019年的要求之下，来拜访台积电，才促成了台积电到美国去。2019年，请问是谁的任内？是川普的任内。那为什么选亚利桑那州？是因为它是个摇摆州，他选了这个亚利桑那州，结果他这一次在亚利桑那州，他赢了20万票。所以呢，川普其实并没有讨厌台积电，只是为什么他要讲呢？因为晶片法案是拜登弄的，他不可能去附和拜登的语气。所以跟你讲，大家不用太过担心，美国朝野都非常知道台积电重要性对美国到底有多重要。所以呢，台积电接下来只会跟美国捆绑的更加在一起。那这某些程度来说的话，实际上对台湾也是更加安全的。好，邱老师，一开始我们大家没有注意到说，你说
华尔兹在接受这个访问非常重要，因为他等于说是美国最核心的官员，第一次把台湾的角色说得这么重要。如果把台湾角色说得这么重要，就是讲说，今天不是只有台湾是靠美国，如果中国拿下了台湾了以后，80%的先进晶片都是控制在中国手上，更不用讲你的战略位置。战略位置你只要控制在台湾，今天刚刚讲你到日本、你到韩国、你到东南亚，这些货运都要经过台湾，你等于掌控了全世界50%GDP 以上整个货运量，代表现在美国的利益，他这句话的意思是，美国的利益跟跟台湾的利益，明显的是要绑在一起了。华尔兹这个我们讲的国安顾问，他讲这个东西，其实我们要研究一下它的意涵是什么。刚刚那个世聪也讲得很好，其实我们为什么会叫台积电的晶片叫细盾？细盾这个概念其实是澳洲的记者提出来，也就是说，当中共武力攻打台湾的时候，台湾有个盾，这个盾就是晶片嘛，所以细盾是这样来。第一个，第二个呢，你看看这个华尔兹过去的言论至少在川普这一次选上之前呢，其实他对台湾没有太多论述，但他对中国有很多的批判。比如说，他认为说这个2022年的北京的冬奥应该要进，那他也认为说这个中国的这个病毒武汉肺炎是从那边来的，他有攻击中国很多，他没有讲台湾怎么样，但是这一次他已经要上任这个国安顾问，他讲得很清楚，他就说台湾为什么重要，他把晶片都把答案讲出来，所以这又回到了战略清晰那我有一个比喻各位观众可以听看，第一个就是说，川普在上任之前，大家怕说川普跟台湾收保护费。好像说我们缴个保护费给什么保全公司，他来这边签个巡逻箱就走了。现在不是，现在感觉起来3个，包括卢比欧，包括这个华尔兹还有包括这个防长，3个加起来之后，你会发现好像川普是想要开一个保全公司的分公司，也就是台湾你必须要入股。分公司，even我们只是小股东，我们要入股。那入股呢，你就负责这个所谓工料啦，负责设备的供应设备的维修这一些，那就可能就会对应到刚才世聪讲，就是说把台积电跟美国绑在一起这样。我们看斯坦福胡佛研究者那本书里面有提到，最终金三角里面，台湾跟美国绑最紧的就是国防晶片，没有错。而且呢，这样的一个晶片呢，基本上来说，就是因为既然是他的这个国安顾问的这个看法，其实就是川普的看法。因为川普第一任的时候，他任命很多建制派，或者是至少有一些实战经验的。第二任，因为川普已经豁出去了，所以他时间很短，他任命的一定都是他的心腹，一定是100%忠诚度的。所以我们可以更能够推估，就是说他下面的人讲的话，就是川普讲的话。对，好 ，OK， 好。所以我要讲这一次为什么我们会说到最后我们发现川普对台湾、对中国的那个抗争。好，保护台湾，或者说跟台湾绑在一起，或抗争中国，美中的对抗已经不再是贸易战而已了。为什么呢？因为卢比欧这个国务卿一上任之后，卢比欧是何许人也？他是这个佛罗里达州的参议员，对台湾非常非常友善。那他也讲了多次，就是说他也跟蔡英文见过面，也说台湾是一个非常珍贵的美国的一个好友，战略的好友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整个格局看起来不会是只有贸易战，应该会比贸易战更多的政治战、外交战，有没有可能是军事战也是有可能。那最后我要讲为什么美国不能够让台湾拿下来？很简单，有一个罗马尼亚的一个战略学家叫勒特韦克，他说，如果中共拿下台湾那一天，就是美国霸权在地球上终结的那一天。我也这么觉得啊。对，他说，如果台湾被拿下来，日本马上恢复征兵制，2到3年转成核武大国。如果台湾被拿下来，马上日本跟俄罗斯这2个看起来不搭嘎的会搭在一起，因为海参崴的争议。对。好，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其实对于美国来讲，不管川普他在怎么样的商人性格，他总是有一张王牌，这王牌是不能输的。只要中国拿下台湾，这个全世界没有人会去听美国的，更不用说我们的台湾海峡，每天有85%全世界商船都要经过，所有的世界是瘫痪，这个真的不是危言耸听。因为什么？台湾跟乌克兰不一样，就在于说我们在第一岛链上，我们的这些商船，我们这个晶片等等等等，让这个川普越执政，他越觉得说台湾这个牌太好用。好用到你是不能打，这个就变成是一个神主牌在这里所以神主牌跟打出去的牌是不一样，所以我觉得其实大家也不用担心，我觉得主要就是我们做好准备，川普出一招，我们就马上接一招，我们临时应变非常的有弹性，而且把所有各种的方案都推估之后，我们就能够这样长治久安。好，队长，是。今天瓦尔兹这个谈话为什么值得重要？是第一个，他已经确定了台湾跟美国的利益是绑在一起的；第二个是，他说现在包括现在美国，我们看到很多人说，你现在要做什么？你要有没有足够的威吓？要足够的威吓，只是让中国不能打台湾，因为只要中国打台湾，对所有人来讲那是重大伤害。那你要不能打台湾，你要给台湾，刚刚讲，他说已经不是刺猬，你一定要是豪猪，而且是非常强大的豪猪。那你要卖给台湾很多的非常强的武器，大家非常好奇，你都已经卖了个F-16V了，你都已经卖了这个所谓的海马斯火箭弹。
你还会卖什么大的武器吗？美国人要卖我们新的武器跟保护台湾，不是因为你台湾了不起，台湾长得漂亮，不是啊。全世界8、9成以上的先进制程的这个等于说相关的这个的晶片在台湾呐，所以台湾如果万一被老公拿下来，那美国不是 GG 了吗？这些飞弹、这些飞机、这些相关的全部都再见呐。那么台湾有这样的一个历史定位，那台湾会不会要买新的武器？宝杰，你知道最近这几天美国干了一件事 ，F-35C 不是在这个上个礼拜第一次等于说执勤去打这个也门胡塞组织吗？对 ，F-35C 正式试射。那么我们常讲的 AGM-158 其实是反舰飞弹嘛，台湾我已经在本节目从川普第一次当总统讲到现在嘛，希望这个次音速的半径中的飞弹能够卖给台湾嘛。那么今天 F-35C 正式试射这个飞弹。有什么了不起？之前 F-18、F-16都试射过，这次是直接由 F-35呢来试射这个反舰飞弹。这个反舰飞弹呢，只要那么等于试射成功了以后呢，事实上美国现在已经慢慢也不要用 AGM-158C， 因为它有更先进的武器了。所以你就知道，我问你，过去我们争取了半天，是不是买不到？对，你怎么知道这次买不到？这次你怎么知道买不到？我问你，你怎么知道买不到？而且目前看起来啊，那么我们大家渴望很多的提康特罗加的神盾舰，不是像我们国防部长顾立雄说没有10艘那么多了。我跟你讲了，他真的卖你10艘，你台湾也买不起了。但是台湾如果能够买到3到4艘的话呢，那将对我们的海军是一大鼓舞啊，对我们海军战力是一大提升啊。因为很简单。因为呢，那么这个提康特罗加的这个等于说飞弹发射、垂直飞弹发射之外呢，事实上它上面的数位雷达，它相关的这个等于说数位式的这个整并效果，一次追踪几百个系统，那是我们现在我们对台湾来讲最先进的是4艘比较老旧的基德舰嘛，所以呢，如果能够有4艘的提康特罗加，那对我们多好。好。美国现在不是讲说希望台湾，其实他某种程度说希望台湾能够也一起加入这个的哦，包括亚太，尤其是在亚洲的防御系统嘛。那有一个东西，除了提康特罗加这个等于说4艘那个已经封存的这个相关的神盾舰，那么国防部长顾立雄说没有10艘，4艘绝对有嘛，不可能没有4艘，其中1艘才刚封存放在这个夏威夷而已嘛。那么 E-2D 的空中预警机一定要给台湾，一定要卖给台湾。过去的几任国防部长都说，因为买不到，所以就几乎快要放弃，卖给台湾来对付那么歼20跟歼35嘛。所以呢，要对付歼20跟歼35，中共的逆中战机就没有 E-2D 就办不到。E-2D 配合 F-16V 66架。OK 的，没有问题的，就抓得到他们嘛。所以 E-2D 不用多，4架到5架就可以了。你买多没有用。所以呢，事实上这是最重要的。他会卖吗？我告诉各位，过去可能不会卖。我跟你讲坦白的啦，因为川普笑笑。各位，我问你一件事嘛，过去你可能想象他会卖我们海马斯火箭弹，他会卖我们 M1A2T 吗？不可能嘛。我们的坦克怎么可能卖给我们地表最强坦克？马上要来了。马上这个月底啊，最快这个月底38辆就来了，我们不可能，认为不可能。我跟你讲，另外有关于那么这次这个《金融时报》提的说台湾要买400颗的这个爱国者增程型，对不对？这个讯息是有误的。为什么？其实我们已经买了100颗增程型的，我们总共那么爱3型的爱国者3号型的，那么相关的提升的是384颗，384颗之外再加上这100颗，本来6组，北中南各2组，现在加进来各1组，等于北中南各3组啊。所以事实上呢，我们本来就有爱国者增程。最快，明年到后年就会进来了，所以我们不需要多买啊。为什么？因为呢，在过了几年以后，爱国者增程呢，可能也会变成比较老旧的这个防空系统啊。但是我们要买什么东西啊？告诉各位，我们要买的东西还是驻美代表现在我们的副总统萧美琴几次到美国，那时候在美国想尽办法要买到的智慧型水雷。过去可能买不到，但现在要求，包括他们的那个国安会这个等于说国安会的这个顾问，包括他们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国防部长，都希望台湾那么负起相关的不对称战力。我猛烈除了这个所谓的智慧型水雷是不对称战力里面的最佳表示之外呢，还有什么？这些最后我把选项放在最后才是 F-35B， 也不是60架就是30架。
但是为什么放在最后面？因为卖的可能性最低，就算卖你啦，就算卖你，我可以告诉你，老共的歼什么歼45、歼55出来了，我们都还没拿得到 F-35，因为那是10几年以后的事情。但是以前你不敢开口，是因为他一直拒绝，一直拒绝，一直拒绝。现在对台湾来讲，拜托哦，从这次乌克兰战场，你要知道哦，乌克兰是源源不断的获得很多的这个资源啊、弹药的武器资源，才能够打到现在2年半。台湾到时候中国一封锁，什么弹药武器都进不来，所以要趁现在我们有钱，台湾不需要你什么拜登政府的500亿军援呐，台湾有的是钱。就怕你不卖，台湾释出的诚意是绝对重中之重，绝对有够诚意啊！不卖。他之前不是丢了一个7000多亿的吗？7000多亿，事实上我刚才已经讲了，其实是把之前的这些全部包起来。各位不要小看单这个4架的这个死神无人机4架加起来上百亿啊！现在我也必须要跟我们的国防部讲，有时候要比较敢要，为什么呢？既然川普要，我们就再加钱，就跟 M1A2T 一样。加钱跟他们要更好的东西，你的4架的死神无人机不要再给我侦察用的，挂架给我挂上去。台湾有2、3千枚的地狱火飞弹，我要那个无人机是有攻击跟自卫能力的地狱火那个飞弹啊！不要再给我单纯的只是在天上看一看的这些侦察机而已，我们可以趁机加钱要挂架。好，宇轩刚才讲的赛苏如期乾坤补钱，没有想到。拜登要走之前，突然大开杀戒。第一个，我1700亿的这个军援，赶快给我送到乌克兰。第二个就是乌克兰所有的捆龙锁全部都拿掉，弄到什么程度？弄到连川普都吓到了。对你，川普想要和平，我拜登呢就在最后下台之前给你来拉掉搅局。为什么？各位，你仔细看到这张图，你会发现这边有红色的一圈一圈一圈，由里向外。宝德哥，你知道这是什么吗？什么？这是乌克兰呢，它的炮火所及的范围。这个是乌克兰，我们讲它的领土，然后这里讲是克里米亚。但你有没有仔细注意到，有一个不应该被圈到的点呢？在整个拜登大开杀戒之后呢，也被圈进去了。在哪里？就这边，莫斯科，就是莫斯科。开什么玩笑？普丁就在这边呢，你怎么会说？因为我们刚才是不是讲到库尔斯克在这边，对不对？就你这个范围之内，刚好这个射程，事实上呢，配合我们讲，不管是海马斯系统，甚至有一个系统可以打更远，叫什么暴风之影，就可以打到莫斯科。也就是现在你在这个战场上面已经有海马4，有这个 ATACM， 有这个暴风之焰。现在他们本来的射程都受到限制，而且它攻击范围不可以到俄罗斯的本土。没有想到现在拜登说，你可以打到俄罗斯本土，你想怎么打就怎么打。首先你看到它这个分好几层，第一个这是什么？这是我们刚才讲到的火箭弹，也就是说火箭弹呢，我可以打到80公里的范围，所以整个乌克兰的边境是没有问题的。而 Attacker 呢 N57，这就是我们讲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它可以打到哪里？大概300左右。但不要忘了，这时候还有什么 AGN-158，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嘛，它可以再打的稍微更远一点。但最可怕的是暴风之影，暴风之影它有所谓的增程型，来各位 Stone Shadow 在这边。就是由这个系统可以打到莫斯科，所以你说，可宇轩，暴风之影又不是美国它可以允许的，对不对？那欧洲的系统啊，对，就欧洲也跟进了。你以为只有拜登在疯吗？没有，欧洲也全部大家都疯了。来你看法国跟英国说，我现在呢看到拜登的意思，我也了解了，我也允许呢提供远程，也就是风暴之影。来，这东西呢最整深层型达到500公里，我们现在也开放了，开放谁可以使用？给乌克兰使用。所以宝德哥，你知道为什么他们最后要在做这个动作吗？它有它的战略目的，因为我们现在是不是讲库尔斯克这边现在是我们讲的火力非常双边，竞争非常激烈，它是要确保说库尔斯克能够在谈判最终的时候也被留下来，所以我才提供这种可以震慑到俄罗斯本土以及它后援补给，包括我们它的油料库，包括它的弹药库。所以本来以为说今天乌克兰的军队孤军深入拿下了库斯科，你可能守不住。可是现在拜登要在最后的状况下让你守住库斯科，对，而且不只是拜登，各位你想想看，对于现在的北约来讲，最害怕的是什么？川普上任，川普上任之后呢，可能我们所有的经费都要由我们来支出。所以如果在乌俄战争最后的一个嫌隙，我们能够在谈判桌上留好的筹码，我们当然要 all in 嘛。他们是希望能够把乌克兰这个库尔斯克彻底的守住嘛。而且宝德哥，你不要讲说，这只是讲撤程而已，你知道那破坏力有多强吗？来，第一个，俄罗斯最鹰威号的SAM 300、SAM 400，300已经不够看，400当时就是这个 Attacker 哦，我们还没有讲风暴之影哦。来，宝德哥，你知道这个残骸？我们看到这SAM是400，对，SAM 400，各位就你现在看到的，你说 Attacker 完全可以把SAM 300、400摧毁殆尽。你看这个是防空系统。就防空系统呢，被应该要防的东西打
打的我们讲落花流水，就跟破铜烂铁一样。因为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美国军援他们提供的我们讲的这个导弹啊。那你想想看哦，请问一下，俄罗斯本土会不会也有这种萨姆400？有嘛？因为萨姆400已经是他们最顶规的，我们讲接近顶规的这种防空系统啊。所以这个情况下，如果说连 Attacker 都拦不住，那请问内力他们的国内都开放轰炸的话，那请问一下他们能挡得住吗？而且你不要讲这个更高阶的萨姆500也是，当时萨姆500一样啊，它号称说我们讲的防空系统它的范围高达600公里，结果6亿美金的东西也一样，宝杰哥现在你看到的被打成是破铜烂铁。所以想想看，当这个东西一开放之后，它会变成一个 game changer， 等于说乌俄战争的战况会全面进入更激烈的白热化。而且你接下来看这画面是吧？它现在我刚刚讲的 Attacker 就是说 ATACM 里面。它是可以放集束弹的，而这个集束弹是可以做一个面的攻击的。而你看到这个面的攻击里面，如果你今天一个步兵部队，我只要1枚的 ATACM， 可以让整个步兵部队全部死亡。这分2个层次，第一个我们先看到这个沙滩，这个沙滩是什么？你想想看哦，这是一般的平民百姓。结果那个时候，当然了，他们说是意外，对不对？说被击毁了啦。但是各位，那时候你看哦，海面上乒乒乓乓，大家都集束弹，全部在跑。对，各位，这就是集束弹。这就是我们刚才讲到，而且集束弹有2种哦。Attacker 它本身就可以发展集束弹，但另外一个陆军导弹系统的集束弹之外，火箭弹也可以打集束弹。换言之，现在它不管是80公里的射程，或者是300公里的射程，它每一个都可以有集束弹功能。那你想想看，如果这落在房屋区，如果落在郊区，如果落在非军队，甚至是你后勤补给散装的区域，它可能没办法摧毁重大的我们讲的军事设施，但对你的人员伤亡绝对是毁灭性的破坏。所以我们刚才讲的，现在接下来就看。整个乌克兰可不可能升高那个攻击态势？对，因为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因为乌克兰我们讲，他要打击的是俄罗斯有源源不绝的后勤一直来嘛。他现在你知道俄罗斯多惨吗？因为他人力上的需求是不是很严重，对不对？所以他变成说原本是15个人编排一组，现在改成3个。为什么？因为每次派到前线去大规模伤亡。但你想想看哦，他现在是我们讲战场上大规模伤亡，每个月死伤1000多个人。但如果后续连他躲在后方的，比如说油料库。比如说它的弹药库，比如说它的能源，甚至我们讲莫斯科近郊，它是不是有一些电厂？那你想哦，最近都有一开始有一堆无人机往莫斯科几十架的撞。如果到时候乌克兰真的发起狠来，在最后关头30几天的时候，如同我们刚才看到的，他就把什么打击掉？比如说把我们讲俄罗斯一些重要的能源设施给彻底摧毁殆尽的话，到时候不只是乌克兰现在国内是一片战火，连俄罗斯也没办法幸免。好，玉凤刚才讲的，现在。没有想到，因为拜登开始开绿灯了，开绿灯了以后呢，现在这个地方变成了全世界最紧张，等于火力最密集的地方了。对，像乌俄战争打到这里，已经把这个季度赶到最极致了。这个画面我们直接看进去，这个画面呢，就是俄罗斯直接无人机大规模的空袭乌克兰。乌克兰呢，它用防空炮火这种高速机炮，你看打成这个样子，就在奥德萨的地方。对，把暗夜打成白天啊。奥德萨这个地方，面对这一种乌克兰面对俄罗斯的这种无人机的攻击，它就直接疯狂的也扫射下来，大概扫射掉了500-600架的一个无人机。你可以看到说这个画面是非常的惊悚啊。其实这画面你看起来，你会觉得说天啊，怎么打成这个样子？其实你会知道说呢，它这种画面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它的这种高射炮火没有停过，因为无人机来了太多架了，所以就直接把它给打下去。那除了在奥德萨之外呢，他说其他的地方啊也都有把这战备给加强起来。过去我们来讲的话，其实泽伦斯是一直求爷爷告奶奶要 F-16来，那 F-16来到底有什么用呢 ？F-16来现在来说的话，它的效果非常的好。以前乌克兰还是什么？它还是这个舒适的武器哦。所以呢，西方世界给了它的这些火箭弹药，你加挂之后呢是没有办法展现它完全的火力的。这是 F-16来之后呢，就可以加挂 AIM-9这个红外线导引的短程飞弹，打下去之后呢，有一个好处，反正你 F-16飞过去之后呢，超自在，你打出去之后呢，这 AIM-9呢，它自己有雷达，它自己会选标，所以呢，打出去之后呢，这小尾蛇飞弹它自己去找在空中的目标，所以呢，效果非常的好，短短的时间之内已经打掉了数十个俄罗斯它的空中目标了，所以它等于打完之后呢 ，F-16就走了，数十个飞行器了，对，数十飞行器打完之后按出发射之后呢，射后不理，打完就离开之后呢，就让俄罗斯来讲的话，其实它的这些空中目标都损失非常军损这么多，对，军损非常多。可是呢，你看哦，现在来说的话，俄罗斯能够停吗？不能停，在整个
川普正式上任之前，你一定要把这个进度赶到最大。所以呢，他现在来讲的话，这个密密麻麻的都是什么？都是黄色上来看的话，都是无人机，都是俄罗斯来攻击无人机。所以呢，现在连续4天，不管是在奥德萨还是他们的基辅，全部都是疯狂的打击。打击下去的话，以前只会打军事目标，现在连那种电网设备也打下去。为什么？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冬天了，两边都疯了。对，两边都已经疯了。如果你电网设备被破坏之后的话，你要想乌克兰他们，冬天来了，非常的冷呢，你无法发电怎么办？所以电网设备也打，然后呢，这些市区也打。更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它的火力发电厂连续的第8度遭到空袭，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两边都已经打到不讲武德了。